顶礼本是释迦牟尼佛，顶礼文是智慧勇士，顶礼传承大恩上师，无上甚深微妙法，悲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者，愿即如来真实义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殊胜的菩提心。下面那个，就开始，讲，这个发菩提心啊，就是发菩提心。那么这个讲发菩提心的时候呢，就，可以说。不共讲性当中的这个发菩提心，前面皈依已经讲完了，那么，这个发菩提心呢，对我们在座的各位来讲，非常的这个重要，确实是这个菩提心的这种力量也好，菩提心的功德啊，是无法用语言来言说，因此我在想，我们在座这个共同学习的、共同听课的人呢，都是非常有福报的，有。这种殊胜的这个圆满者、福者的话呢，这样的这个发药就不可能是就是得到的，不可能有机会供修的，因此每个人应该有一种非常这个欢悦的这种心情吧，来就是这个修持啊，就是修持，因为这个菩提心呢。可以说，在整个世界当中啊，所有的思想的，所有的，这个，这种，这个修行当中的话呢，就是它是，非常的这个殊胜啊，就非常殊胜。比如说，我们像那个，这个供养佛陀那这样的话呢，就也是依靠菩提心而这个得到的。好像在《大丈夫论》里面。就是《大丈夫论》当中，也是讲过，就是说，这个于供养于供养佛者，当发这个菩提之心就是于供养这个佛者呢，当发菩提之心呢，于报佛恩者呢，就是也当发这个坚牢之菩提心，就非常坚固的这种菩提心，就是。那么，我们在座的人，肯定经常这个想啊，就是拥有这个今天的这样的，这种快乐和机会呢，就是是佛陀的这个加持和佛陀千百万劫当中给我们这个创造的一种这个力量。那么我们要报佛恩、报色恩、报这个一切众生的恩德的话呢，那么这就是来源于菩提心就是菩提心。我们一定要有报恩之心，要报恩的话呢，修持这个菩提心呢，就是最微妙的一种这个方法。所以，我想呢，这个佛教的精华里面呢，就是就要就是强调这个菩提心。如果没有菩提心的话呢，那么就是包括这个就最上上的这个密法呢，也是谈不上是这个很殊胜的。我记得在那个《千行备忘录》里面也讲了，如果没有修备没有这个菩提心色泽的话，那即使这个九年闭关呢。就是整个这个门的是已经被这个泥水，就是就粘合以后呢，就是这个九年闭关呢，就是实际上是没有就是多大的这个意义，所以这个佛陀也是当年好像在那个就这个在什么那个杂毗瑜经吧，就是就毗瑜经，在那个佛经里面是有的，就是应该是杂毗瑜经还是什么的，佛陀有一次的话呢，就是在这个。树下就当时有很多的声闻阿罗汉，就是获得这个果位，获得果位的时候呢，就是当时这个佛陀就是显得特别的，就是不开心就整个这个面色的是就没有那么这个庄严，就是看来就是神色就是显得忧愁。那么当时这个眷属就问，就是佛陀呢，就是为什么是显得就是如是的不愿意？就不愿意。然而，当时这个佛陀呢，就是说我千百万劫以来就是这个所造的这些这个法药就是所得到的这个法药呢，就是现在好像就是没有真正的这个起到这个作用。就像一个人呢，就是空，就是整个这个就赤裸的这种身体一样的，就是没有真实的这个起到这个作用。那难道就是不就不高兴吗？就难道还快乐吗？就是，然后当时这个眷属呢问，那这样呢？
这个不是有很多很多的这个阿罗汉声闻都已经得过了吗？就是为什么不高兴呢？当时佛陀说，就是比如说一个家里面呢，就是生的这个全部是这个女子啊，就是没有一个男子的话呢，那么家里的这个以后啊，就是不可能就是继承下来的啊，就不可能继承下来的。那同样的，这个我的这个佛法的家族当中的话呢，如果是全是声闻阿罗汉的话呢，就是不可能就是永久把这个佛法呢，就是让那个。就是维持下去啊，就是坚持下去。那么这个时候呢，就是依佛陀就显现上呢，就是流下眼泪啊，流下3滴眼泪。那么这个时候就是感动这个世界啊，大地也是在这个震动。然后呢由这个人和非人，就是天界和这个很多众生呢，就发这个无上菩提心。发无上菩提心以后呢，就。佛陀呢，就是才开始这个显现，就是妙色啊，就是显现呢，就是欢喜心，显现欢喜心。在这个时候呢，就是才就是说到，就是我的这个法要呢，就我的这种教法呢，就是才真正就是体现了它的意义啊，就是体现了它的意义。所以从这个故事当中呢，也看出了我们如果没有这个被菩提心摄测的任何一个善根，即使从三界轮回当中获得这个解脱的声闻阿罗汉的法也好，就是他的这种这个修行呢。就是也不算是特别这个殊胜的，所以我不管是在汉地、藏地，有时候呢感觉得到，虽然呢，就是有这个参禅的、拜佛的，还有这个烧香的，我们藏地也是经常有一些参禅师念经，那就是有一些经常是去念经的，做一些功德的，但是大多数都是为了就是自身的一个利益，而真正为天下一切众生就是获得圆满佛果，以这样的目标呢，而这个行持善法的人是极其的这种这个罕见。所以呢，我们一定要首先有一个就非常清楚的认识菩提心的这个重要性和这个功德啊，来这个摄持，就是这个学习啊，就学习。那么下面呢，就是我们这个进入这个正文啊，就是首先是他这里呢，就是是这个赞叹呐，就是华智仁波切赞叹，就是自己的这个根本上师啊，就是赞叹自己的根本上师，以大智慧先前生涅槃，以大悲心住于轮回中，以巧方便真论涅无耳，吾等上师主下我谨明。那么这个颂词呢，就是。每一个引导的前面都有这样的一个这个寄颂啊，也就是说，我的这个根本上师，就是也就是说，这个当时华智仁波切的他的上师呢，就如来呀、尊在等等，就是他们的话呢，那么以大智慧呢，已经先前呢，就是这个涅槃，就像我们般若里面所讲到的一样，就真正是获得这个圆满正觉的果位。但是呢，以大悲心呢，就是还是。我们在人面前呢，就是显现这个人的形象来，就是注意这个三界轮回当中，以各种这个形象来度化无量无边的这个众生，这是以大悲心而这个显现的，以大悲心。然而，住在轮回当中的话呢，也并不是使自己就是以自利心而这个住着，不是这样的，完全是依靠这个三巧方便方法啊，就是对每一个众生的根基啊、意了、这个各方面呢，就是宣说三巧的这种这个法要，让他们呢。就是从中获得真实的这个解脱，而同时呢，就是也让他们就是证得这个轮涅无耳的这样的这个果位。像这样的这个上师呢，就是在实践当中也是非常罕见的，无与伦比的。无等的这个上师面前呢，作者这个华智仁波切的话呢，就是毕恭毕敬的，就是顶礼啊，就是顶礼。那么我们在座的人呢，对这个做这个作者华智仁波切为主的所有的这个传承上师啊，所有对我们就是有这个无量恩德的这些这个诸佛菩萨和传承上师面前呢，以这个恭敬心来，就是大家这个定力啊，我们学习的开头呢，就是都应该定。如果修行的时候也是，修菩提心的时候，最好呢就是自己前面呢，就是要向这个上师顶礼的话呢，念这个偈颂就是3遍，就是也有一些传统当中的话，那就是有些上师修菩提心，修菩提心的时候呢，就是先开始就祈祷这个3遍，就是以这个顶礼这个3遍呢，就用这句话来这个这个修行，也有这样的。那么以后我们这个修行的时候呢，就是也经常就是如果自己就各方面就是因缘具足的话，那就是大家诵这个2-3遍，然后要祈祷这个上师，就是确实我们传承的这些上师们相续当中有不
特别，这个殊胜的这个菩提心呢，让我们这样这个祈祷呢，就是对自相心呢，一定会是滋润的，一定会是就是得到这个调化的。如果我们没有祈祷的话，虽然就是就像如意宝呢，就是有无量无边的这个功德，但是呢，有眼者没有起敬它呢，就是不可能降下所有一样的。我这个上师三宝面前呢，就是以恭敬心来祈祷啊，就是以恭敬心呢，就是经常祈请啊，这是就是非常这个必要的。因此，我们修行的时候呢，不能就是完全。的是以这个一些就是对这个崇拜就是理论的这个知识崇拜理论的知识，一定要知道就是除了理论以外，就是在我们的这个信仰当中呢，就是有很多不可思议的一些神圣和就是一些这个。广大的一些这个这种就是领域啊，就是一定要知道这样啊，就是因为有些人的话呢，就是现在世界上认为的这种秩序，或者说是有一种这个专门天天的是探索这个理论的这种人呢，就是只是一种理性的推理以外呢，其他的基本上是就是非常深奥的，除了我们感官以外的一些深层的所谓的这个价值啊，所谓的一些力量啊，这些都是他们都是不太这个程序的，这也是。一种这个极端啊，就是所以我们一定要就是经常这个祈祷。那么下面就是真正要将那个修行这个趋入大乘的发菩提心呢，就是分三个方面讲的，一个是修这个四无量心，那么第二呢就是发这个殊胜的菩提心，第三呢就是愿这个修这个将这个愿菩提心和心菩提心的这个学处啊，就是学处。那么第一个。将那个修四无量心呢，就是分这个修摄无量心和然后那个修次无量心，修这个悲无量心，还有呢就是修这个喜无量心啊，就是将这个这四无量心啊，就是将就今天我们讲的四无量心。那么四无量心的整个这个修行的次第的话呢，就是大圆满这个心行修习大乘书里面也已经讲了，就是本来很多传承的上师的话呢，就是有些上师呢就是按那个慈悲喜舍啊，就是先修这个慈心，然后修悲心，然后修这个喜和舍，就是舍这个按照这个后面来修着。但是华智仁波切呢，就是根据无垢光尊者和有些传承上师的这个教研，就是他的这个次第的话呢，也是有点这个不同。这个原因是什么呢？他这里也讲了，就是本来慈悲喜舍无量心当中，最初应该呢就是从慈心开始宣说的，但是在这里呢，就是从实体修持的角度而言，应该按这个顺序。那就是修行的时候啊，如果是先没有修成摄心，那么慈心和悲心呢，就像是偏躲一方啊。就是这是这个具体的一些内容的话呢，大乘书里面也是有这个劝说的。因为我们先呢，就是自他都要平等，如果自他没有得到这个平等的话呢，先开始的是要让这个所有的众生获得就是最大的，比如说我们这个慈无量心的话呢，让这个所有的众生得到快乐，就是但这个情愿没有得到平等之前的话，那就是。但愿让他快乐是很困难的，所以这个是确实是，这个华智仁波切的窍诀呢，就是有很殊胜这个之处啊，而到不到就是完全清净，所以说呢，就是必须要先从那个摄心开始这个修持啊，这个很重要的，或者的话呢，你看就是先修这个慈心的时候也有一定的困难，然后修悲心的话呢，悲心是愿这个所有的众生呢，就是获得这个离苦啊，就是远离痛苦，但是远离痛苦的话呢，因为你刚开始的时候，这个色心没有修好，色心没有修好的话呢，众生跟我之间的这个关系呢，还没有这个处理好，众生当中也有我的这个一般的就是对我毫不关心的众生，还有一部分呢，就是与我这个关系不好的这个怨恨的这种这个冤仇啊，那这些人呢，我要用这个最大的这种这个心情来安慰他们的话呢，有一定的这个困难，就是所以说先修持这样的这个色心呢，就是特别的重要啊，就是那么下面呢，我们从那个先色性开始修啊，就是第一个是修那个事无良心。那么事无良心呢？我想那个可能这一段话呢，就是主要是讲那个这个就是缘亲之间的这个关系啊，就是这个缘要修的时候呢，你首先一定要明白，就是这个亲戚和这个怨恨的人之间呢，到底是什么样的这个关系，就是我们这个一定要明白。那这样的话呢，他这里也讲了，就是所谓的色行就是指的断除对缘底的嗔恨，对亲友的。
贪爱，而对一切众生呢，就是无有亲疏、无有真爱的平等心。就我们要修持，是修持是这样的一个所谓的事情的话呢，我们现在不是这样的，就是对自己的这个亲朋好友呢，就是有一定的贪爱之心；而对怨恨敌人，就是冤家债主的话呢，就是对他们有排斥之心，就是有这个嗔恨之心的啊，就嗔恨之心。你像我们现在修持的思维，端处就是对原底的嗔恨和对亲友的这个贪爱啊。对所有的众生呢，就是就像这个佛陀引底的时候啊，就是一边呢就是对他的赞叹，一边呢就是对他的这个伤害呢，就没有任何的这种贪嗔之心一样的，就完全就成为一种这个平等的心。当然我们刚开始的时候这是非常的这个困难，但实际上呢确实是真正能发这样的这个平等之心吧，就是平等之心的话呢，就是这是特别特别的这个重要啊。所以在应该这个你甘孜梭文经吧，就是里面也说了，就是能与什么这个缘情中悲润性平等啊，就是这个能这个缘情当中的把这个心就是平等。如是如果这个真正能修造的诸菩萨明法菩提心，好像记得是这样的，就是说如果我们在这个亲缘当中的话，那就是这个悲心呢，就是能这个润泽，而且呢就是真正是让这个心是菩提心也好，平等心的话呢，那么这种人呢，就这种菩萨呢啊，就这种菩萨的话呢，真正是发了这个菩提心的。所以对我们现在来讲的话呢，这个情缘平等啊，有的什么这个真正的这个大悲心和平等心来，就是滋润一切的话呢，对我们现在来讲是并不是那么这个容，不是那么这个容易的啊，就不是那么容易的。但是呢，要是真正这个修这样的这种法，就是修这样的法呢就是要做到这样的就这个是我在想啊，就我们现在这个修菩提心的时候的最大的这个困难呢，就是情缘不能平等啊。就这个大家在修正的过程当中一定要反反复复的去这个观修，我们无始以来的是这种习惯和习气呢，就是相当这个不好的啊，就是所以大多数的凡夫人呢，就是波地的这种凡夫人，对现世的父母亲友当自方友情呢极其的贪执，对原地当他方的这些友情呢，就是极其的有这个嗔恨啊，就是嗔恨难忍。而实际上呢就这是一种这个微近观察的，就是非常大的这个过患，这个所成的啊。我们对亲方呢，就是有就像佛子行里面这样的一样的，就是像肺髓般的这种这个贪爱。然后呢，年纪抽了一些灯，我这一抽了一些灯没灯了。对怨恨的敌人呢，就是有这种嗔恨呢，就是像那个就是熊熊的这个烈火一样的。那么这种这个心呢，实际上是我们就是从很长时间以来，就是根本没有这个详细观察啊，就是观察的这种这个过失这个所导致啊，就没有好好的这个观察这个所导致的。实际上啊，就是佛陀在那个经里面就是讲的，就是说是四障记那个就是还有什么父母啊，就是父母一记呢，就是住这个众生类啊，就是记住众生类缘亲性平等。如果缘亲性平等的话呢，那么就也就是说缘亲性平等恩德无有二啊，就这个应该是在那个大方便就是报恩经里面讲的，大方便佛报恩经里面讲的。那么这经里面就是说到的是什么呢，就是说这个所有的这个师长也好，父母也好，我们实践当中的这个一些其他的这个众生啊，就是其他的这些众生类的话，实际上啊，就完全从这个道理上真正去观察的时候呢，就是冤亲应该就是得这个平等的。而且实际上呢就是他们对我们带来的这种恩德恩惠的话呢，就是没有什么这个差别的。其他的众生呢，就是让我可以就是得这个成佛的因。而父母和这个师长的话呢，就是他们也可以给我就是带来就是真正这个成佛的这个因啊，就是可以带来这个成佛的因。所以说呢，我想我们这个一定要有这样的一种这个怎么说啊
啊，就是所有的这种亲缘聘党的这个性呢，就是非常这个重要。实际上，现在的这些元狄，在王羲的生生世世当中，也曾经做过自己的亲友，而互敬互爱，和睦相处，共同为国，所做的饶益也是无法想象的。我们现在觉得是这些这个怨恨的敌人对我关心不好的话，在以前的生生世世当中呢，就是确实对我做的就是非常的这个好的。而如今呢，就是被当作亲友的这些人呢，在以往的生生世世当中呢，许多都是也曾经呢，就是为自己，就是自己的这个仇人啊，也就是不断的加害过自己。所以我们之间的这个侵害，就是亲缘之间的关系呢。很多人都是，确实是这个问题啊，就是没有这个搞清楚啊。就是我们现在认为是，这是我的父母，这是我的子女，这是我的亲人的这些人呢，就是无始以来的这个害国无数次。我们现在就是认为是这是我的这个怨恨的敌人的话呢，他就无始以来的是已经给我有误会的。那么这一辈子的话呢，就是冤冤相报，就是已经成了这样的。所以有时候的话呢，我们就是自己认为的是这一点呢，就是是完全是这个错的。从道理上，大家好好的去这个观想啊，就是好好的观想。那么下面是用那个公案来就是说明，就是这两个事情呢，就是说明就是这个情缘是为什么是这个聘党啊，就是这个道理呢，就是用公案来说。首先是正如这个前面我们已经讲过了，这个甚至噶达雅那尊者啊，他所说的。就是说这个可是妇孺大其母，怀抱萨即至原处啊，就是至原处，妻子肯使丈夫过，轮回之法称戏有啊。就这个前面已经公案的已经我就很广泛的已经讲了，就是所以说我就在这里呢就是不光说，但是我记得在那个发觉譬喻集里面呢，还有一个另外一个公案，其实跟这个公案呢好像以前讲过，但是这个是比较这个相同的。就这个里面呢，也是说过，就是当时好像那个是主人，公是应该是佛陀吧，就是，佛陀呢，就是在住在这个一处的时候，在当地呢，就是有一家人呐，就是但是他的这个丈夫呢，就非常非常的吝啬，有时候呢，就是他们杀那个一只鸡啊，就杀一只鸡，然后呢，就是把所有的门全部都是关上，然后自己的这个妻子一起这个吃啊，就然后他还要供养自己家里面的这个孩子啊，就是。就供这个孩子就是这样吃，吃的时候呢，就是佛陀就知道是度化他的这个因缘已经成熟了，然后呢就是就显现圣童，就是门关着的话呢，就是他通过圣童已经到进来了，进来了以后，他们这一家正在准备吃鸡肉的时候呢，就是出现这个沙门呢，他们很不高兴呢，就是尤其是那个就是他这个丈夫的话呢，就是开始狠狠的就是骂他，就是说是你这么无耻啊，就是你这么这个没有不知这个惭愧的人呐，就是那么就是我们在这里这个吃饭的时候就没有叫你进来的是你已经进来了，就是然后这个时候呢，就是佛陀也说了，就是说是什么这个亲杀父亲弃母是吧？供养这个冤家啊，就是说是供养冤家不止参修梵文器是什么这个鹤云就是参鹤云参修，意思就是说呢就是他其实这个施主呢，就是他的这个怎么说啊？就是他所杀的这个鸡呢，他自己的这个父亲，而自己的妻子呢，就是实际上是以前自己的这个母亲呢，就自己的母亲。他所供养的自己家里的孩子呢，他以前的这个原主，自己的是就确实是不知惭愧的人，不知忏。你反而呢，就是给我这个萨门，就是说这个说是这个无有这个忏愧者就是这是完全是自己不懂人理而这个不懂人理而已就不懂人理而已。因此当时呢就是佛陀就是也就是告诉他，就是慢慢已经度化了这个众生，就是所以这里面所讲到的这个公案和，我觉得是在那个。佛经里面讲到的公案和，就跟这个公案呢也基本上是这个相同的。这样的现象呢还是很多的。以前美国那个这个阿拉斯加州啊，就是阿拉斯加州呢有一个叫这个特波吧，就波特啊，就是有一个叫波特，他是1907年，好像1907年的时候呢，就是这个降生的。但后来呢就是他在两岁的时候的时候，就完全知道是自己的这个前世是什么样，自己的前世是
什么这个，就是安迪士尼出的那个一个人啊，就是一个人。当时呢，就是在战场上被一个人这个杀了。但这个杀了以后的话呢，就是那个杀者的话呢，就是如今就是可能中间就是就很长时间了。如今呢，就是自己家里面的就是成了一个。就公什么舅公是吧？就是啊，这母亲的舅舅就是已经变成这样。他们两个呢，就是杀者和被杀者呢，就是已经在变成这个一个家里面啊，就是一个家里面就是一起这个生活，就是也有这样的。还有以前也是有一个叫什么，就是也是美国还是在哪里啊？就是一个叫做是这个马尼什还是博士啊？就是有一个博士，他呢就是专门就是调查，通过这个催眠呢，通过各种方式来找到了这个轮回以自己这个前世的1000多个例子。它其中呢，就是有一个叫做是拜克啊，就是拜克的话呢，他是一个瑞士的非常著名的人。那么这个人呢就是他的这个丈夫啊，就是他的丈夫，他在49岁的时候呢，他这个丈夫死了，但他死的那一天呢，就是生了一个小鹦鹉啊，就是这个鹦鹉呢，慢慢慢慢就是。被他这个养着，最后养到了以后的话呢，就是那个丈夫他自己叫这个艾米，就是所以呢，就是就是给他取了另外一个人，那另外一个名字，但是呢，就是他就不听他的，就是他自己说我叫艾米，我叫艾米，就是后来很多人呢，就是刚开始的时候不信，就是当时也去了很多的新闻这个采访者就去这个采访他，就是去调查的时候呢，就是完全是这个鹦鹉呢，就是成为这个他的这个就。丈夫啊，就是她的丈夫，而且这个姨母呢，完全让那个会议，就是让经常知道是自己的生日是什么样啊，就是或者是很多就是这种人的这个敏感和人的这种这个情感呢，就是完全从她的身体当中就是体现出来啊。所以现在我们在时间当中的话呢，当然这个生死轮回的这些非常神秘的故事呢，不可能是每一个人的身上呢就是会这个发现出来的，但实际上呢就是在不同的一些民族和不同的国家当中呢。如今也是，就是非常多的啊，就是非常多的，所以我们要知道啊，就是这个亲缘，就是对自己这个家里面，我们特别去执着啊，就是家人死了的话，那就是爱哭；如果你的怨恨地主死了的话，那爱笑啊，就是这就是我们的一种就是特别颠倒的这个执着。可是人们很愚蠢，就是一直不懂啊，就听说明天是愚人节，就是那么这个愚人节的话呢。就很多都是经常用那个，就一些欺骗的这个手段，也造恶业，就是所以我们很多人，那个就是本来我们这个人啊，就很愚笨的，就是不需要再加上一个愚人节，就是 这是你西方有这个的，但是现在汉地那个都有这样的，所以我害怕那个藏地也是就又出现这样的这个节日啊，就不需要，很多愚笨的这种颠倒的这个现象呢，在实践当中是相当多的。这是一个公案，还有一个公案呢，他这里也讲了那个，就是延明公主的这个，公案啊，就是说那个，也是从前那个，但这个是这样的，就是当时那个，莲花生大师的，就莲花生大师在世的时候呢，就是国王持重德尊的他的王女叫做是延明公主，她呢就是17岁的时候呢，就是突然这个离开人间啊，突然离开人间呢，就是当时，这个公主也长得也是非常的这个美丽，而且呢，也相当这个聪明的，但后来好像有一次呢，就是这个莲花生大师在这个应该是三印青铺吧，就是在那里的闭关，就是一些作家空心木也在这个不同的这个山洞里面就是闭关，在闭关的时候呢，有一天那个到了这个下午啊，就是到下午的时候呢，就是突然这个公主呢，就是这个胃相当于是这种胃的这种胃出血那样的，可能现在的话来说是可能这样的这个胃病呢，就是然后生病，就是生病以后的话呢，就是。这个国王呢，就是要求，就是派人，就是让那个，这个公主呢，就是可能就
中间就是圆寂了，就然后呢，就是拉到那个莲花城大寺那里去，然后当时这个依悉措就父母也是正在闭关的时候，他也在这个他的修行的境界当中出现种种的一些不同的这个相啊，就是好像这个莲师呢就是要求就是这个让他也这个过来，在这个时候他突然就是就过去的时候呢，他知道就是山洞的门口呢就是有一辆平马啊，然后呢就是当时国王和还有这个派就是带那个公主的人呢，就是全部到那里。当时这个到了这个晚上的时候啊，就是公主呢，就是已经离开世间了，就是她的这个尸体呢，就是放在这个现在也是有，你们看过没有？看过了吧？对，就是在一个石头上，那个就他当时的那个遗体呢，就是放在那个石头上，就是然后呢，莲花生大师，面前呢，就是他当时看到这种情景，就是一起做这么供修梦，就是特别的这种惊讶，就是很紧张，那么当时这个他。那个国王啊，就国王知道，就是自己的可爱的公主已经离开世间的时候呢，就是非常的这个痛苦，就是昏厥在到底。昏厥在到底的时候，当时空那个一悉措吉摩空悉摩呢，就是就问那个到底是他的这个病因是什么？然后莲花生大师说：“你现在就是人已经离开的时候，还问这些就是没有什么意义的。你赶快让那个国王呢，就是扶起来了，扶起来。然后呢？”就是这个空心魔呢，就是用这个拜色的这个绸缎呢，就是让国王这个慢慢就是让他这个扶起来，就是安慰他。然后莲花生大师呢，就是先给那个国王呢，就是说一些法啊，就是一切万法都是无常的。那么就是每一个人呢，就是就是有些是年轻死的，有些是老年而死的，也会离开这个世的。但是我们要离开这个世间的这个时候的话呢，那么这个也就是说这个佛法。啊，就是是这个最重要的，你没有这个必要，就是去这个上心的。那么佛教的道理当中的话呢，就是应该是知道是一切都是这个无常的，不仅是你的公主呢，就是也会这样显现无常的，而且到一定的时候，国王你也会离开世间的，当当就是降到很多这个无常的这个法，无常的这个法以后呢，就是当时莲花生大师。当时这个国王这个持众多咒呢，就国王持众多咒呢，就开始稍微这个他心情就是缓过来了，就心情这个缓过来了。然后呢，就是向那个莲花生大师啊，就是阿舍尼仁波切莲花生大师面前呢，就是他开始问道，他说这个莲花生大师，你说的就是确实这个法要呢，就是是如是的，就是是我也就是现在就是明白了很多很多的道理，但是我的这个王女就是莲命公主的话呢，该算是。是一个夙愿起敬的人，因为他呢就是专身于国王我持众多尊的这个女儿，而且呢他就有这个机会有遇见呢像你们这样的真正的这个佛陀那样的莲花生大师，还有这个印度的许许多多的这些班智达和就是大义士，可是他这么就是断的这个宿命呢，竟然他的宿命呢如此这个竟然如此的这个断着，这是到底是什么样的这个因缘呢？他认为他又很有福报的，就是一专身到我的这个家族当中。就是像我这么这个了不起的国王的女儿的话呢，那很有福报的啊。然后他又见到了你们这么多的这个高僧大德，就是这也是很有福报。可是他宿命太短暂了，你看17岁的时候，一个公主突然离开的话呢，那这是我们一般都是想象不到的，就是非常的这个就遗憾。就是他就问了这个问题，当时莲花生大师呢，就是实际上给他也是答了这个就是回答了他的问题，就是回答的问题，这里面全部好像没有说，我记得还有一段呢，就是前面就是说他说这个就是因为他的宿命为什么是那样这个断呢，就是还是有原因的。这个莲命公主的话呢，就是以前。是这个他的这个前世的这个前世啊，在那个时候的话呢，就是实际上是他是在这个印度东部的一个叫做是伽马希尔达，一个叫伽马希尔达的这样的一个城市里面呢，就是叫做是什么叫那个叫什么布纳国扎布纳国扎的一个国王啊，就布纳国扎的一个国王。那么当时他这个布纳国扎的这个国王呢，就是有两个王妃，就是然后莲命公主的这个前世呢，就是当时是他的这个老王妃，就是大王妃吧，不能说老啊，老了肯定国王不高兴。
不喜欢。然后那个就是他的那个大王妃呢，就是没有这个没有这个孩子，就是没有孩子。然后那个他就后来就是就有个孝王妃，就是这个孝王妃呢，就是生这个就是太子啊。就后来这个就是大王妃的话呢，就是心里不高兴，就是然后通过各种方法呢，就是把这个孩子呢，就是已经杀掉了，就杀了。杀了以后，以这个因缘的话呢，因为我们知道是杀生断命吧，就是所以极生当中的话呢，他活的时间就是不长，就是以这个过保呢，就是他这个断命的这个原因呢，是这样的，就是这是第一个原因。而他那个就国王认为是他很有福气，就转生到我的这个家住，就是那其实转生到你的家住呢，也不是什么这个很好的姻缘，而才那个真正是转生到你的这个女子了，不是你们之间的关系呢，并不是是这样的。而那个他又进阶着呢，就是解释到说，就是其实你的这位这个王女娘命公主呢，并不是因为就是为什么素以清净而突生为你的王女，而是因为呢这个以前我莲花生大士还有这个君主持中的尊力，以及呢就是我们这个菩提萨埵啊，就是金明伦次，曾经我们三位呢就是变成这个孽种的三个这个儿子，然后我们三个呢就是当时在这个不是尼泊尔这个修这个夏隆喀修的大塔啊，就是大塔就是正在这个修的时候呢，莲命公主在那个时候呢就是突生为一只杜凤，她呢就是当时这个钉入国王的这个脖子那个地方的这个血筋啊，就是微血管，就是微血管。然后你当时呢就是无意当中就是用这个手来就是擦拭，结果呢已经碾死了这只杜凤。正因为由于这样的这种当时的这个民宅啊，就是当时的这样的一个民宅呢，才转生为你的这个就是公主啊，就是才转生为你的公主。所以他就讲了这些话之后呢，就持中的尊力也是已经这个就相开了，就是那么就是从这个公案当中的话呢，我们也知道是这个莲花生不是不是莲花生的持中对子，持中对证的话呢，就是也是。怎么说啊？就是他跟公主之间的关系呢，不是什么那个，因为有福报而转生到他这个，就父子啊，就不是这样的啊。就是其实无意当中的话呢，就是他当时把这个杜凤呢，我们也可能身上有时候是无意当中呢，就是捏死的，就是一些这个虫啊，就是也有这样的啊，就是也有这样的有些时候的话呢，可能就是听说也有些人啊，就是故意这个杀生。我那天听到一个，听说是有一个佛教徒啊，就是佛教徒呢，他表面上就是经常讲，就是我这个修的大圆满，就是很好很好，就是如何如何，他经常给别人都是这样讲。然后那个但是他在这个生活当中的话呢，就是特别爱这个爱打蚊子。爱打蚊子做的，有一个人给我讲，就是他一边呢，就是开车啊，一边就是开车，然后那个，看到这个车里面就是放蚊子的时候呢，就是他马上就打一个，然后呢就是又不断的就是开啊，那这样的话呢，我们作为一个佛教徒，如果真的这样做的时候呢，也特别的这种可笑啊，就是非常非常不合理的。你看无意义当中，就是你捏死一个杜甫的话，那就是最后呢，就是变成了就是他的这种这个子女对他呢，就是产生各种各样的这种这个痛苦啊。那么我们这个如果故意这个杀害他的话呢，那么就是最后的就是民宰就是什么样的，应该这个清楚。那么当时这个公案呢，大家应该清楚，就是莲命公主当时要接近这个圆寂的时候呢，莲花生大师给她献那个念经，献念经。后来呢，因为莲命公主的这个前世啊，就是很多都是非常的这个，就是有我以前也讲过这些，今天我就这里不讲。那个当时莲花生大师呢，那个就通过那个密法的一些那个构造方法，就是虽然人当时已经离开了世间，离开世间以后呢，莲花生大师构造他的这个身世。然后如意这个身体，然后他的三处呢，就是标这个"嗡嘛吽"三个字。然后呢，就是这个时候，就是莲命公主就是开始复活过来了。复活过来了以后呢，莲花生大师当时给他进行就是灌顶啊，就是进行灌顶，然后这个传授，这个秘法。就是他的这个就心里呢，就是做这个腹葬啊，就是做腹葬，不是我们用一般的什么，把这个什么一个薄片就是埋在地里面，不是这样的，就是通过一种这个加持的这个方式来，就是把这个所有的这个发芽呢，就是隐藏在他的这个心间，然后呢，让他这个就是。
祈愿呢，就是这个下一次就是变成这个无垢光尊者来，哎，就是开启这样的这个复藏之门。后来就是无垢光尊者呢，他自己也让这个会议这个前世啊，莲花生大，所以他的任何一个作品当中的话，那就是大恩的这个无尽桑巴瓦，无尽莲花生大士桑巴瓦。然后，他就开启了这个我们四心谛当中的空性心谛啊，就空性心谛呢，啊，就是莲花生大师是当时是给他就是传讲，给他灌顶。然后，就是到了以后，就是莲明公主的后世，就是无垢光尊者的时候呢，啊，就是才开始我们这个四心谛里面有这个空性心谛。我们在座的很多道友都是以前呢，就是也专门就是法王如意宝也传过，我们也讲过，然后也修过一部分啊，就是也修过一部分，一直呢就是流传在这个人间。最后无垢光尊者实现圆寂的时候也说了，就是说是我念命公主呢，就是不愿意住在世间，现在呢就是前往这个其他的这个刹土啊，就是最后他要接近圆寂的时候，我原来翻译的那个无光尊者的传记当中都是有，就说一说，这些这个关系啊，就是那么就是我们应该就是生者也好，就是或者说是凡夫人的话呢，在这个生死轮回的漫长的这个过程当中呢，真的是有很多就是就是可记的一些这个故事啊，就有时候呢看起来也非常，就是欢喜的；有时候看起来就是真的轮回的；有时候一些故事想起来了以后呢，就是觉得很悲哀啊，就是真正是，尤其是莲明公主的有些公案的话呢，我可能还有一些事情要讲的，但是在这里呢也没有必要就是讲。所以，在这里呢，就是说。这个即使这个国王赤松德真是真正的这个文殊菩萨，但是他也是有这样的这个宿灾而生的这个后代，那更何况说是我们这些人呢？我们都知道，是我们这些人的话呢，真的是这个业力也是非常这个深重的，就非常多的。其实这种这个供养不仅仅是藏地，就是我记得在汉地啊，就是汉地原来这个《华严五祖集》里面呢，有这样的那个唐代的这个杜孙和尚啊，杜孙和尚当时到一个家里去，刚好他们就是生了一个孩子，就是非常这个欢喜的。后来，就是这个和尚呢，就是显得就是并不是很高兴，就是说是这不是对你们的这个家里的真正的这个可爱的孩子，而是原来是他是你们的这个冤家，但是他们都不太这个相信。后来呢，就是和尚把这个他们的孩子扔到这个河里面去了，他们家人就是特别就是痛苦啊，就是准备跟这个和尚呢，就是就是开始这个就是怎么说啊，就是给他就是准备就是怎么说啊，就是怎么讲的，对，就这样。在这个时候呢，就是好像是不是孩子这个在水里面死了还是什么的，就是然后出现一个特别就是高大的这个人，就是中间呢就是说是，我本来是那个你们的这个怨恨的这个敌人呐，就是原来呢你们没有给我什么还什么钱呐，啊就准备就是这个就。数就是那个钱，就是怎么说啊，就是我要讨债的。但是呢，这次这个如果不是和尚的话，那我跟你们没完没了的。就是说完了以后呢，就已经这个消失了。就是后来他们才明白，真正是实际上呢，啊，就是自己这个家里的这种这个孩子呢，也不一定是，就是是个这个亲人啊，就不一定是这个亲人。原来汉地好像还有一个叫做是原文啊，就是他有两个孩子，两个儿子，一个是特别特别孝顺的，天天都是通过各种方式来就是孝顺这个父母，而有一个人呢，天天花天酒地啊，就是也是这个害这个自己的这个父母。后来突然就是一天当中，就是两个都已经这个突然离开世间了。离开世间以后，当时那个父亲呢特别的痛苦，然后他就是也是这个昏厥，在昏厥过程当中呢，就是他突然就是到了这个中印法王那里，结果呢就是依靠中印法王的这种这个这种构造力呢，就是这两个孩子都是已经来到了这个中印界。来到中阴界的时候呢，就他很高兴，就是他说我应该把你们就是带到这个人间去。后来，就是一个孝顺的孩子呢，就是说是，是这个我不会来的，我原来呢就是对你需要就是报一些恩惠，就是我三年当中，还是多少年呢？就是当中的这个恩惠呢，就是我通过各种方式，来就是已经报完了，就是我不愿意去人间。然后因为不孝顺的孩子呢，就是他说是，这个我呢就是专门来讨债的，就是那么这个债呢就已经还完了，就是。你这个可能家里的该吐的吐，该呛的呛，就这样已经完完了，我也不回来，就是不回来，就是后来这个人呢，就是真正他就活过来了以后，要知道了这个生死轮
会的一些真相。所以我们有些人呢，啊，这包括我们，只是有些这个出家人的啊，家里的一些这个亲人朋友，就是真的这个色啦、病啦，就是就，学习大乘佛法，修四五年心刚刚修完的话呢，听说家里一个人病了、死了的话呢，就是哭的，简直是特别特别的这个伤心的话呢，说明是这些道理就是没有修好啊，没有修好啊，真的，如果有些人真的这个修好的话呢，那么这个表面上这个现象上呢，给家人不随顺也是可能，不合理的。但是心里面的话呢，就是，这个对家人呢，就是也许可能是见人觉得是他是特别的这个无情，但实际上就是这种这个情的执着呢，就是没有真正的这个意义啊，就没有真正的意义，所以。这两个公案呢，就是应该我们要知道啊，就是这个这种关系啊，实际上是就是没有实在的这个意义啊，没有实在的意义，你执着它没有实在的意义。那么下面的是像我们就是讲那个亲缘这个平等的这些缘由啊，就是讲那个亲缘平等呢，还是有一定的这个理由的。现在我们这些人与父母有这个血缘关系的，他们呢就是对我们的这种关怀和疼爱呢，令人无法想象的。因为我们在基层当中，这父母亲人的话呢，他们特别特别的这个疼爱我们。当我们遭受的一些痛苦啊，或者一些这个不幸呢，在这个时候的话呢，就是他们比自己这个出现这类事情呢还要这个悲伤啊，就实际上呢，就是这完全是忘记互相这个加害，这个赎债的一种，这个赎债呢就是作怪啊，就是这个是刚才前面也讲了，就是我们当就受到一点点的这种痛苦的时候，是父母如此如此的这个痛苦的原因呢，就是这也是有没有什么好的这个关系，应该说有非常不好的一个关系。而如今称为自己原底的这些人也是同样的，他们在往昔的世世代代当中没有遂不当过自己的这个父母，就拿现在来说，虽然自己呢将对方看作是势不两立的仇人，可是他们呢也不一定是对自己是完全有害的啊，就我们有些人只是真正不共戴天的这个原底，但实际上呢，就是如果用智慧来详细观察的时候呢，就是其实他们呢也不一定是对我们真的是有害的。尽管自己将把他们看作是怨恨的敌人，但对方也有就是不把自己当作怨恨的敌人来看待的。就算是将自己看为处敌，他们也没有让你加害。就这种情况是在我们日常生活当中是时常有这个发生的，而且时时都。又发生了，我们自己认为是他是怨恨敌人，但他没有对你如此的这个看待，也许他即使看待的话，那就是他也没有这个冷你，或者是不愿意就是加害你的，也有这种情况。如果他没有加害的话，那你凭什么关系就是认为是他是我的怨恨的敌人呢？所以这些道理呢，如果我们真的是好好的这个想的话呢，这个亲缘之间的关系呢很容易就是了解，是就是就没有必要就是对亲戚特别的执着和对怨恨就是有这个派是啊，再说呢，就是也可能依靠原底的这种加害的这个因缘呢，使我们暂时呢，就是自己的这个名声呢，就是大大的这个增长啊。还有呢，就是通过怨恨的这些给我们的加害，就是自己遇到了啊，就像无光尊在《窍诀报宗》里面讲的一样的，就是遇到了这个正法，就是成就究竟的这个逆了啊等等这样的这个故事呢，也是在世间上是非常这个多的。或者我们从换一个角度来说，如果自己通过各种方式来这个就是托其所好啊，就是损其信也而说一些文臣如何的话，那么这些这个怨恨的敌人呢、啊、就之间的话呢，也可以说是成为这个亲徒合宜的亲朋啊，就是也并不是很困难的事情。就如果我们相信一切办法跟他们靠拢的话呢，就是其实也变成自己最这个亲密的朋友呢，就是也并不是很难的事。相反，现在自己认为是亲友的这些人呢，也有些这个自损呢，就是欺骗甚至呢就是残害父母的现象也是非常多。现在的有些新闻当中的话呢，有很多很多的这个子女呢，就是损害自己的这个父母，甚至呢就是把所有的家产全部抢光啊，就是这样的现象是这个相当多的。而且各界方方面的一些原底联合起来抢夺自己的这个财产而发生争夺的现象也是不在少数。
那么，如果子女与父母关系融洽的话呢，那么当子女出现痛苦不快的这个时候啊，就是不快的时候，父母呢就是比自己这个出现这类事还要悲伤。为了亲友子孙的这些人，自己积下了可以说是这个大啊什么这个大天滔天大罪。滔天大罪，最后呢，就是到了这个最后的时候，必然就是被引入地狱。我们都知道，就是为了这个家人和为了这个亲友就很多人呢，就是真的是造的业是非常的这个，可怕的啊，就是造的业非常可怕的，世人为之造诸罪，什么多在三途常那个受苦啊，就是这是应该在《心地观经》里面讲的吧，就是说是世界上的人们的话，那就是为这个子孙亲友呢，就是造了重重的这个罪业，那么最后的话呢，就是他们堕入这个三恶道当中，就是甘受就长期的这个无量无边的这个痛苦啊，堕入地狱就是非常。非常的这个可怜啊，非常的这个可怜。虽然自己心里面呢，就是希望修此正法，可是却是常常受到他们的这个牵连拖累，或者呢，父母就是舍不得子孙，子女呢就是抛不下这个父母，双方一直依依不舍，以至于呢就是耽搁这个修法啊，坐视娘亲等等啊，就是跟那个父母呢就是一起怎么说啊？就是父母一起那个这个就是在一起的时候也好，父母舍不得自己，然后自己呢就是舍不得父母这个子孙呢，中间呢短暂的人生当中，就是没办法这个修持，就是所以我们现在这个修行当中呢，就是最大的这个恶缘呢，有时候是确实不是缘分的敌人，就成了这个自己。很多人的自己的这个从生活的这个经验来看的话，那就这一点应该是可以知道的，因为这个这些亲友呢，就是让我们的这个修行呢最有意义的这个道法呢，就是全部都毁坏了。所以为什么是吉天菩萨以前在这个如心论还是在哪里啊？讲过无常中亲友，一会就是真常什么真常法，就是说这些无常的这个亲友啊，就让我们常有的这个涅槃呢，就是常有的真正的这个修行解脱呢，就是依靠他们的这个威力呢，就是把我们都已经坏坏了，就是驱入这个就是驱入恶道，就是所以有时候我们对这个亲友呢，就是特别的这种贪爱呢，的确是一种这个颠倒的思想。啊，就这一点，就是一定要明确的这种了解啊，就是要明确的这个了解。从此以后啊，就是从后世方面来说也是一样的。现在自己认为是原底的这些人，将来转为自己的亲生骨肉，亲友投生为深仇怨恨的敌人等等，都是不一定的。啊，很难说的。从后世来讲呢，也许我就是下一辈子呢，就是变成他的怨敌，他变成我的这个怨敌，我的这个怨恨的敌人呢，就是下一辈子变成我的这个最好的这个亲人，就是。所以在轮回的这样的这种这个辗转的这个怎么说啊？就是扭转当中，就是扭转当中的话呢，有各种各种非常稀有的这种故事。所以说，对今世今生的亲缘的瞬间现象，之为事由啊，怀着贪嗔而积累恶业呢？是自己成为这个恶趣的这个坠士或者堕士吧，就是真的我们对这个沾世的这些亲缘造下特别大的这个罪业的话呢，自己永远都是从这个轮回里面或者是恶趣当中，就是不可能就是获得拔出来的，就是最大的这个磐石啊。就是我们知道是一个河水，就一个水里面，就是如果就扔了一个特别大的这个磐石的话呢，它永远都是沉在地下，就是不可能就是上来一样的。这样做究竟有什么样的必要呢？我们一定要从自身做起，对天边无际的一切有情相称，是这个父母与子孙呢，像往昔的这些孙子啊，高僧大德、前辈的这些这个真正有修证的传记当中所说的那样，去这个平等看待所有的这个亲缘，这是特别重要。尤其是我们经常看一些前辈的这些高僧大德的这个修行相当好的这些人的传记以后呢，自己也是应该知道。当然，这个是世人一般是就是不能了解，这一点我们也是非常这个清楚的。就世间人呢就是他们觉得是就是怎么说啊，就是自己的这种亲人跟怨恨的敌人呢，就是有一定的这个界限，有一定的，这是他的世间的观念，这也是他处于一种颠倒的这个境界的时候呢，我们也不得不
成人，但是自己这个修行的过程当中呢，一定要就是好好的去考虑，尤其是我们修这个大悲菩提心的前提呢，就是亲缘要平等，因为我们没有亲缘平等，对天下无边的众生呢，不可能升起这个大悲心啊，就是大悲心不能升起，大悲心没有升起，菩提心怎么这个升起啊？所以有时候菩提心呢，就是磕头上是谁的回溯啊？就是多发菩提心，多发菩提心，甚至有些人唱歌的时候，上师呀，你多发菩提。提醒呢，所以我们那么这个是我们讲那个就前面的那个就是修行呢，就但下面呢就是具体的一些修法，就是摄行摄无量行的具体这个修法，这个很重要，我们真正要修持的时候就按下面的这个文字来开始修。对于以上的道理加以思维，反反复复的思维会观想啊，怎么样修就是大家一定要修。那么观修的时候呢，首先是使用多种多样的方法，尽力对那些自己心里极其讨厌，还有呢终始升起嗔恨的对境，不嗔不怒，前方背脊就是修炼自行。当心里完全能够把他们看着是无利无害的中等人的时候呢，接下来再观想。就首先就是对自己关系特别特别不好的这些人，经常对他们生嗔恨心。那么想方设法，就刚才我们前面讲，反反复复的去观念怨恨的敌人，我之间到底是什么关系？在这样慢慢观想的时候，最后呢，就是不会就是对他生气，有一种这个怨恨敌人的心。这是跟世间的一般的对我无利无害的这个中等的人一样的，就是接下来再次观想，在这些中等人从无始以来在生生死死当中，有都有曾经无数次已经做过自己的这个父母亲啊，就是母亲，与现世的这个亲生父母呢，就是完全是一模一样的。而在没有对他们生起这样的平等的慈爱之心之前呢，一定要反反复复的观修。啊，就刚才把怨恨敌人就是变成中等人，然后中等人呢，就是跟这个我今生的这个今生今世的父母一模一样的。这个之前的话呢，严格来说的话呢，就是反反复复的观修。如果实在不能升起呢，但是就剩一部分的话，也可以，就是说是一种这个相似的这个摄无量心吧。啊，这个很重要，不然我遇到过很多大圆满修行人呢，就是他们对这个所有的众生就是修菩提心方面特别特别差劲，口口声声说光明的境界，光明的境界，一直严谨正道，但是这种光明的境界的基础的这个菩提心摄无量心的话，绝对是这个没有的，就是他对这个众生的对待和众生的这种看待是非常这个差的，就是所以我们最根本的这个所有的修法大乘的修法当中的话呢，就是先从色性开始，这个一定要修，然后到了这个最后呢，不管是亲人、缘还是这个敌人呢，就是或者说是中间的人，凡是对我所有的这些众生呢，就是生起现世父母没有任何差别的本命之情，在没有生起这样的平等心之前呢，无比要反反复复的观修啊，最后的话呢，所有的这个上中下也好，或者是对自己关系好不好的众生呢，都看作是跟今生的父母完全是一模一样，没有生气之前不断的要修。有些人我要修多少修多少，其实我们这个菩提心呢，就是一辈子肯定修不完的，就是一直要修，一直要修啊，不能说是啊，你给我说定个时间，我修菩提心大概修几天，你快给我说，快给我说，哪有这样的？你看这里面已经讲什么时候能生气这样的境界的话，那这个之前一定要修，就是一直修啊！真的，这个修行呢，就是并不是一个上师呢，就是说个话啊，可以了，可以了，看你吐的是亮亮的，应该没有问题，菩提心已经升起来了。不是这样的，就是上师高兴就马上给你说一个好话，不是这样的，就是应该自己看这个文字，就是真正的传承上师们给我们怎么讲的，自己应该看，就是就一直呢就是修啊，就是一直没有生气之前反反复复的修。如果没有到达这种境界，单单是对任何的亲缘，既不生悲心，也不生嗔恨心，这是一个平平淡淡的一种相谈心态的话呢，这叫做是无利无害的遇事。啊，就这不是真正的这个，这无光尊者在大那个行信修行里面也再三这个强调，有些人是无利无害的，就认为是啊，我可能四五年前修得很好的，父母死了也没有什么无所谓的，原地死了也无所谓的，那这种人不是境界很高，因为你人太差了，就是没有什么，就像石头一样的，就是从来都是对这个亲缘不关心。那这种人呢，就是我们摩诃仁波切也是在那个就是那个就是二归教员论当中呢，就是也。
严厉的这个批评啊，就是说是这个无愧制啊，就是等等，就是有很多次呢，就是已经进行这个驳斥过，就是所以这种人呢，就是是特别这个愚痴的一种灯饰啊，就愚痴的一种灯饰。真正的这个灯饰呢，就是它不能代表真正的事物良心。真正的这个事物良心呢，就像是贤人布施一样的。那么贤人是怎么布施呢？贤人们宴请客人，或者说是发放布施的时候，对于所有的这个高贵贫贱呐、强大弱小啊，还有这个善善恶孽、高级中等等所有的人呢，无有差别，一视同仁，同等的去这个布施。同样的，他这个一般贤人布施时，他对根本不看就是认的这个身份，就是他完全是有多少都是就按这样这个评下来就分的。那么我们这个也同样的必须对天下的所有的芸芸众生啊，大悲心对境平等相待啊，就是以大悲心平等相待，在没有升起这样的境界之前呢，就也应该一而再再而三的，就是继续这个修炼啊，就一直这样这个修炼，就是最后呢，就是到这个真正的这个菩提心，就是也就是说这个我们的这个摄无量心就是增上的时候呢，一切这个功德呢，就是也会增上的啊，就也会增上的啊，常与爱不爱就是什么啊，这个三有愿平等平等心。就是平等心呢，就是得平等心以后呢，就是福德速增长，就是好像有个教证，就是那个教证呢，就是《禅母菩提经》吧，就是《禅母菩提经》里面就是这样讲的，就是说是常常与这个爱和不爱，还有这个三有和怨恨呢，就得到这个平等。当你得到平等心以后的话呢，那么真正的这个福德和智慧的这种这个功德呢，就是这种数啊，就是会增长的，就是会增长的。而我们没有达到这个之前的话呢，就是一而再再而三的要这个修行呢，所以我们希望呢，就是每一个人呢，就这次是不能把这个菩提心呢，就是放在一些口头上啊，或者是文字上，一定要实实在在的自己去这个修。如果没有修成的话呢，那么就是其他的这个功德呢，就是确实是对自己来讲很遥远的。一定要就是从事无量心开始呢，就是修这个平等心。一旦就是对这个自他爱不爱，就是全部得到这个平等心的，在那个时候的话呢，那么你的这个功德日日夜夜的会增上的。即使你有时候放逸啊，即使你有时候之后的话呢，就是一种这个散乱的状态的话呢，你相续当中的这个菩提树啊，就是福德树的话呢，就是日日增长的啊，就是日日增长的。所以呢，最关键的就是要先从这个四无量心开始这个修行。也祈愿呢，诸佛菩萨和这个传声上师加持我们每一个人，很早的就是最快的时间当中呢，相续你这个升起了真正这个无为的这个四无量心。不要生气，就是遇事啊，就遇事的话呢，就无所谓的那种，什么都无所谓的，但这样不好的，就是应该是真正的这个摄无量心升起来的时候呢，那真正你在这个生活当中啊，就是好像那个老人看那个孩童的游戏一样的，就是很多的这种事情呢，在你身边发生的时候呢，你也不会哭闹，你也不会这个欢喜，应该知道这个轮回的这个真相啊。今天讲到这里。还有我们那个修法简单的介绍一下，皈依开始修行呢，就是那么这个皈依，它有皈依的分类和还有皈依的功德和皈依的方法有几个。首先，这个皈依的分类的话呢，在修行的时候也是同样的，皈依有几种不同的这个修法，那么这个皈依的不同修法当中，首先是
一个这个比较下等的这个皈依吧，就是这叫做是下士道的皈依。它是什么样的呢？就是害怕就是三恶趣的这个痛苦，而自己呢就是需求这个善趣的这种安乐。但这种这个皈依呢，就是实际上是称为这个下士道的这个皈依，因为他自己呢就是想获得一种这个快乐，但这种快乐呢就是它是暂时性的、不稳固的。所以我们这个皈依的时候呢，完全是向自己一种获得这个快乐的一种皈依啊，或者说是不要堕入三恶道而获得人天福报的皈依呢，就是也是不究竟的，就是这是第一个皈依。然后第二种皈依的话呢，就是害怕就是自己这个三界轮回呢，就是都是犹如火灾一样的啊，就是火灾一样，从中呢就是获得这个像声闻缘觉一样，就是得到这个解脱。那么这种皈依方法呢，叫做是重视到的皈依，但这样呢，实际上也并不是很这个究竟的，因为他是自己从轮回里面获得这个释放，而并没有呢就是向到就是其他的众生，就是所以我们不能也这个希求。那么第三种皈依呢，天下无边的一切众生呢，都是当过自己的这个佛门，害怕呢就是他们就是堕入这个三恶道而通堕入轮回当中，而这个受到这个痛苦，所以愿他们就是脱离这样的这个三界轮回，而就是三宝面前就是做皈依。那么这种皈依的话呢，就是称为是上士道的这个皈依啊，就是为什么呢？因为他向导就是一切众生呢，就是但愿就是获得这个成佛啊，获得成佛。所以我们了解了这三种皈依之后呢，就一定要通过智慧观察，就是前面的两种这个皈依呢，就是断除，就可以说是作为大乘修行人来讲呢，不应该自利而皈依，应该就是选择这个后面的为天下无边的众生而做这个皈依三宝，就是所以我们这个观修皈依的时候呢，就是大家要这个皈依三宝，皈依三宝。那么我为所有的众生，就是让他们获得佛果而皈依的，让这个。就心里面也这样观想啊，那么皈依的时候呢，也有这样的这个目的啊。在座的各位当中，以前的一些老常住和老居士和修行人的话呢，都说过很多次，大家肯定会有这样的皈依。那么有些新来的话呢，就是你虽然已经皈依多年了，但是也许呢，就是你当时的这个皈依呢，我太害怕轮回了，我太痛苦了，所以我自己呢，就是皈依一个上师，皈依三宝。除此之外，可能有些人是想都没有想过，就是为众生而皈依。如果你们没有想过的话呢，从今天开始呢，心里面真的要发这种这个誓言。就像一个西方这个领导，就是总统的话，那当他真正这个上位的时候呢，就是在上帝面前宣誓一样的。我们也是在那个三宝面前的话呢，我从今天开始让三宝作证，这个宣誓呢，为一切众生就是做皈依。其实皈依就是一种宣誓啊，就是所以我们应该在一边就是大家也以后这样这个观修啊，就是这是讲那个这样。最后的话呢，就是也三根回向给这个众生啊，就是这是讲这个皈依的修法，简单的讲一下，就是那么下面我们回向就可以，好吧？सुनंदये तंच भगाया तन्मयिते जनमासे चिकानाजे रनो चुपाय चुपन थोले द्वाद्वाशा बंदरे गरे बन्ना सदर्दे बंदरे गरे बन्ना सदर्दे Om Bandhu Gara Banna Sudardha